大家好，这一集内容是接着上一集的冰路前行，继续往前走，然后到达育空河营地休息，最后再到达北极圈。前面一段都是坐车给大家欣赏风景，我就加快了到二倍速，这样坐车坐的也比较爽。谢谢大家继续收看。Thank you.
Thank you.
火的森林啊，这地方。有点树，我今天还好，今天没什么风，今天这里曾经有大风。这边我们来到了育空河营地，是道顿公路上第一个补给站。里面非常热闹，设施很齐全。你很惊讶，在这么一个偏远的地方也有这么设施齐全的地方。它是由一个公司经营的，这个公司呢经营这个道顿公路上所有的这些补给设施。吃喝玩乐，包括到那个普鲁德霍湾油田里面有一些生活补给都是这个公司完成的，具体大家有兴趣可以搜一下。很多纪念品哦，这边是育空河北极圈前进营地，先点好面，然后等下晚上去过北极圈回来再吃。好了，好玩去啊！Ice, ice, baby. Ice, ice, baby. Ice, i c大家看到这个牛肉面没有，其实就是方便面做的，在这个地方也能吃到牛肉面。据说是这个公司的老板，这个厨师啊，去台湾学的，他这个就口味就一般。这一集就到这里结束了，下一集会带大家前往北极圈，这就是育空河营地，其实就是一个商店骗钱的地方，嘿。